女孩只是感觉嗓子有点痒，轻轻地咳嗽了几声，却不知身体已经亮起了红灯。因为人体内由无数个细胞组成，这次入侵主人的是肺炎细菌和黄色葡萄球菌。他们的目的就是占领这里，必须要尽快的消灭，否则主人的身体就会出现各种炎症。因为红细胞们只负责运送氧气，并不擅长作战，很快就被细菌们吓得落荒而逃。就在所有人疯狂逃命之际，一个白色的身影突然出现，它正是主人体内的白细胞。只见他二话不说就将逃命的红细胞救下，然后就快速冲向了2个细菌。随着小兵们被一个的放倒，黄色葡萄球菌也走了过来，可他还没说2句狠话，就被白细胞用飞刀轻松送走。虽然眼前的细菌很快就被消灭，但主人体内仍然还存在着大量细菌。为了保护主人，指挥中心迅速安排了 T 细胞杀手出场，他们就相当于人体内的军队。在接到身体有细菌入侵的通知后，他们就会迅速赶往入侵现场处置。因为细菌感染非常的可怕，他们会进行不断分裂复制，一旦细菌的数量无法